That's what a friend should be. 我电话吗？喂。呀，你在哪儿呢？我还有一分钟到。我出来，我出来，我出来。不不，你先别出来，下雨下雨呢，我还没到呢。没事，我打伞。行。啊，拜拜，走吧。你们在这等我们啊。你说你叫了个帮手？是我的小学同桌同学，我俩认识30年。我认识吗？应该认识。帅哥美女。哎呀，这是谁呀？哎呀，英俊哥，我是潇洒哥。你知道吗？为了迎接你的到来，我一大早起来去隔壁三婶那儿烫了一个头发来迎接你。挺好看。哇塞！我说什么东西？什么鬼？我那个给你们带礼物。哎呀，我认识你30年，我从来没有得到过这么大的礼物。欢迎欢迎。英俊，你要适应一下，因为你拿的是一个美男子孟特娇的行李。你不用给我打了，没事没事，我给你打吧。这儿这儿，因为你要不给我打，我淋不着你。你那个顺着伞流下来的雨全都滴我脑袋上。哇，怎么样？好美啊！你说晴天的时候我们这儿巨美，当然下雨天的时候有别有一番风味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常远，那个是我小学同学。是我的小学同桌同学，我俩认识30年。哇哦！今天我叫他过来就是给咱们来帮忙的，可以随便的指使他啊。其实没有什么活儿，我们这个院子里这些树啊都砍了，然后重种里面就行了。我斧子，我先把你砍了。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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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边还有面照片墙，你过来看一下。这边是我们以往的客人呢。这个照片墙我做的。嗯。你们三个看我来，介绍照片墙的时候拍张照片贴在照片墙上。就是来就来了，还带这么大礼。对，因为说你们这儿一客栈嘛，然后准备了一些礼物，我觉得都挺实用的。真的吗？对，而且特别特别。棒！哇，这个太棒了！哎，你看，哇 ，so cool。因为小鹿不是在前台工作嘛，然后这就摆前台，然后招财用的。我这个太厉害了，这个太厉害了，你看，这个知道干嘛用的吗？招财。哎，这是一个翡翠白菜、哎、招财的，这个是一对貔貅，只进不出，就是招财用的，全是招财，今天必须有客人。这个是最实用的，这个厉害了，你招了半天财，验钞机是吧？对，验钞机，这个是我们小鹿最需要的。你是觉得我们太穷了是吗？大家一起发财嘛，对吧？你是想单住还是想合住？但是我有点跟你讲，就是如果我们有客人的话，很有可能你们就是没有地方住。啊，行，我可以合住。先给远安排个房间嘛。可以啊。好吗？可以。嗨，呀 ，Hello， 这是我的小学同学。Hello， 好漂亮，我差点没呛到。Hello， 这你说咱们哪吃得消啊？好了，吃不消啊！哎，小圆圆，太酷了 ！Hello， 哎，你先，凯凯，让他们先去拿号吧。给你们，对，我给你们带点礼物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这是我小学同学常远。哎，常远老师，军哥，冰淇淋，谁吃冰淇淋？常远，我们认识好朋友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刚来。什么时候走？明天吧。怎么还不走？再待一会儿，待吃完午饭走。啊！哇，太过分了，这我们怎么吃得消？他们过来不痛不痒的喊我们过去，结果原来就是跟我们显摆这个，是来撒狗粮的，你知道吗？撒狗粮的，这是。太过分了吧！还有音乐，我走，我们撤退。怎么样，老板还可以吗？这个还要不要？我砸了啊！这个我砸。常远自己受伤。我们也送你们一个礼物。这店长，店长不比他们这个壁咚的店长，拿出去没关系，拿出来。这是希望你们招财进宝。我跟你讲，没有这只猫，这冰淇淋卖不出去，你知道吗？我说良心话，真的这种东西拿出手。你不觉得寒碜吗？没有，可爱。这都是金的。
这可以充电呢，很厉害。他会摆手，对，可以摆手。你看，招财招财，你不摇他也会摆。对，作为财务总监，很喜欢这个招财猫。你看，是不是比车实用一些？还有一个这个也很棒，这个貔貅，然后、那个、你怎么从兜里面掏出来这么多东西？还有吗？我觉得是这样，如果以后两个礼物相差太悬殊，就先提醒我，让我先把我的礼物拿出来，然后再看他的礼物，这样我会有面子一些。没有，很喜欢。你少来这套，你反正你也不怕丢脸，就是人家用人家的爱情碾压我们，我们认了，对不对？是认的，对，这叫祝福的美好。哎，这是我们自己的菜园。啊，真哇，好棒啊！茄子都死了，哇塞，好厉害！真的，前两天还好好的呢。我说你们以后啊，慢慢加，这边加个奶茶店，这边加个什么篮球场。然后这边加个，不要站他们俩后面，这个小卖部，什么什么的，慢慢往上加，然后再不够的话，把旁边的这个房子也收下来。我这还有一个温室是吗？你也是刚来是吧？我刚来，我今天第一天。哦，嗯，我给你带了招财猫吗？那你之后得都在这。之后他们可能不想留我，因为你们两个为什么要牵手？我不知道，他们把手牵，有点紧张，误了一些人关系。哎，凯凯啊，要不要去我们那边看一看？可以啊，走吧，一会儿回去和我的貔貅合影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啊，拜拜，静姐。小鹿，你头发是紫的。对。他衣服掉色。是这样的。嗯，你来了雨都停了。对呀、啊。你来了雨都停了，听见没有？不是，凯凯来的时候雨停了，我刚才来的时候又下了。下了。是啊。直接开门啦！哇，他这个门面好哎！你们这儿好啊！你到底是不是自家人？好吧，用冰激凌车换。要我选，肯定选住这儿。这儿，要不然为什么叫帅哥美女？这环境一下就赢了。说而不易啊，这段那个圆圆没听见。我写字。学着点，圆圆。继续学习。圆圆已经记到小本上了啊，这一招比较逗笑。记得就这一招，下次。其实也不一定非要一直拉着手。你刚才不是也拉了吗？啊，对。吉他真的挺厉害啊，一下气氛就来了，好嗨啊！你乐什么？雅丽，我来帮你，他们都把你忘了。他们。已经是他们的其中之一了。我提议下来帮你，要干嘛？杀猪什么的，告诉我。帮我切蒜好不好？那我来剥蒜。蒜，我跟你讲，蒜这样子最快。你看，别剥。啊，我明白，我会。一拍就是的。好。你是需要蒜末对吧？对。要多少啊？越多越好。你让我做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咱们这个厨房里有没有一种叫垃圾桶的东西？有啊，就在这儿吗？你在别地儿用过垃圾桶啊？哎，用过呀，你看巧不巧？我小时候老欺负他。是吗？就你们俩同桌画一道，不许过界。没有对我那么好，比这个要严重。然后跳皮筋儿跳不过去，让他帮我跳。然后不让我跳皮筋儿，让我帮他们抻筋儿。他都但小时候分不清他是男女。最毒不过。你再说一遍。没有错。啊，坐着，溅到你眼睛里了是吧？这么准？没到眼睛里，但是到眼睛中。还好，我控制着呢，肯定见不到眼睛。是不是说相声的人都会做菜呀？为什么呀？你们学说相声不得报菜名吗？我们说相声不是技校出身，我们是艺校。那不得报菜名吗？那也不用非得会做菜啊。这碗切又得洗了，然后呢？可以了，上去啊！洗碗那么多，啊？要洗吗碗？要洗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这么多碗全都洗？真的要洗，不然晚上没有碗。我跟你讲，是实实在在干真活，远哥，你可能是真的洗吧？是真的。本来以为来做饭的，结果竟然洗碗了。刷碗，一代枭雄。想当年我也是
叱咤在厨房的大厨。这是我小时候最怕的一件事，就是我在刷的同时不断有新的东西往这归，就是那种绝望的那种感觉，你是永远刷不完。辛苦了人。哎，别客气，我觉得马上就要到头了。真的有不好的消息。什么？没油了？不是，还有好多碗。啊，非这是干嘛？全菜了得了。就是。亚丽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我觉得我可能刷完了。刷完的话，你休息一下。嗯。哥。嗯。那我自己来。啊，这还有碗。没啥。不用，给我给。哎，我发现你有一种长得让人想欺负的那种。对，我从小就是这样。还有别的事儿吗？没有了，赶紧休息。真的，这次是真的没有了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这人干活就必须得干完了，我感觉我把这辈子碗全刷了。也有新客人来了，我要提前跟你们说一下。真来、啊？是真的来。嗯，你们真是赚钱不要命啊，还往里敛人呢。我刷了得有100来个碗。碗哥。哥，这个怎么用啊？哪个？我把碗放里了。我一会儿教你。哎呦，这洗碗机可好用呢，老板的。是吗？洗得又快又干净。雅丽，你是要长薯条还是短的？就这个宽度够了，够了，对，是最好的。心中充满恨，我想给他咬开。这个垃圾我有没有扔一趟？我感觉装不下了已经。雨儿啊，你真好，我突然有点爱上你了。我要是一个女孩，我加你微信。行。你记得回来啊。好。OK。妹雨儿。雨儿真好。我好怕她出去了，然后就不回来了。拦了出租车，走。别回头，往前开。去哪儿？管他呢，先离开这儿。给我订一张今天晚上回北京的机票，再帮我约一辆专车。想跑 ？No！ 哎呀，就刚才雅丽跟我说这才刚开始，我确实有点要走的心了。好了，辛苦了，远哥。朋友，我当你一秒。朋友，朋友，我当你一秒。是根切了吗？没有啊。先把根切了。小心，我来吧。二哥，怎么了，陆姐？辛苦你了。您辛苦，别这么客气。你今天晚上会走吗？我去跟哪儿跑是吗？嗯。明儿早上你要没见着我，应该我就是半夜连夜跑了。我估计你是梦游跑了，累的。对。远儿啊，可辛苦你了，远儿。没有。今天晚上他肯定会说的很多梦话的。我说不愿来，你非让我来，叫那个李小璐永远不要再来给我打电话。完了，我做一次节目就要跟远儿断一次交。远儿说梦话在我们圈是有名的，而且藏不住秘密，有什么你都能在梦里问住了。我知道你那个初恋的名字呀。叫什么名字？就是那谁嘛，小学的时候，你不是喜欢那谁吗？你给我闭嘴！
我说急眼了。我要是你，交朋友就谨慎一点。虽然我知道之前的事儿，人生总有走错路的时候，但是我觉得以后稍微要我这人就是不撞南墙路，要注意一点。怎么办呢？你说说，选错小学了，我那会儿。哎呦，条儿，你好点没？有点难受。你现在判断一下自己，你如果不行了的话，吃点饭我带你去医院。这是你最后的衣服吗？我还有外套。你把外套穿上吧，肯定会冷。我觉得可能是病了，因为我站那都嘚瑟。什么叫可能是？你已经病了，你在抖呢，先坐吧。对，我觉得可能是。你先坐。我觉得长远也应该留下来的。我感觉我脚好像磨出一个。做饭能把脚。因为刚才切菜的时候，我这个大脚趾一直在使劲，就是抓地。如果抓不住的话，菜真的切不动。还有画面感呀！对。那下边已经有空。哎呦，笑的我们眼泪都快了。我也是。你好 ，Hello， 你好，怎么称呼你？小薛，你好，自如，小鹿，你一个人来的？吃饭了吗？吃了，哦，太好了，我的天哪，好开心！你们三个妹子一间，然后呢，还有圆圆那儿还有一间房，如果说这个男孩一定要住在这儿的话呢？那我们就没选择了，要么是我们四个人挤这一间打地铺，要不就是得睡帐篷。我觉得你们睡一间吧，这儿俩那儿一个，地下再睡一个就 OK 了。没关系，就这么定了吧，没办法。那就这么定了，我赶紧给店长打个电话。你要怎么上？等会儿，放躺下，放。你干嘛？你跟他摔跤呢？你出来，对不对？嗯。英英吗？哎，你知道明天是小鹿生日吧？后天。知道，怎么都知道。怎么明怎么弄？就是其实理论上就俩事儿，一是咱俩找个时间跟毕栋商量一下，让他帮我一忙做俩蛋糕，然后晚上我觉得可以让毕栋的人，让他们山居的人捧着这个蛋糕过来，然后明天我们拖到十点钟就 OK 了，然后你演一场戏，好吧，晚饭都交给你带节奏，我们就当不知道，行了，可难听了。要多冷有多冷，李小璐，我觉得很冷。爱的无可救药，我们的小幸福，小小的甜蜜。就这样，咱俩明天再调好吧。行，明天咱们商量。那这样，今
天真不好意思，没事，等回北京请我吃饭。